大家好，我是红秀。朋友们来看一下，我手里拿的是什么？对，这个呢就是紫苏叶。你看它的背面呢是这种紫色的，你看它的边缘明显呢呈这种锯齿状，正面呢是这种绿色的。这是我家门口种的几棵这个紫苏，不知道你们那里种的紫苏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了解一下这个紫苏叶在我们生活中的一些妙用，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紫苏叶呢是一种药食两用的植物，它呢浑身都是宝，都是可以拿来入药的。这个紫苏在我们生活中的用途呢也是非常的广泛。平时呢我们会拿来它煲汤，或者是泡水喝，或者是做这个凉拌菜都是非常的美味。那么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紫苏叶在我们生活中的一些妙用，同时呢也可以预防和治疗一些疾病，一起来看一下吧。第一个妙用呢是用这个紫苏叶和这个红糖一起来泡水喝。紫苏叶它这个活血的功效呢非常的好，与红糖一起泡水喝呢，对女性这个月经不调呀，能起到一个非常好的缓解作用。大家记住了吗？用这个紫苏叶当一种凉拌菜吃，对这个风寒感冒咳嗽可以起到一个预防治疗的作用，同时呢还可以健脾开胃，缓解便秘。如果说大家有需要的话，可以在家尝试一下。紫苏的妙用大家都记住了吗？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我们的视频就点个关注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